好的，欢迎回到 Guess 的看一期少期的玩具评测视频。那今天呢，我们来介绍的内容是这个 Deluxe 加布缝海之上惯例。我们先来快速看一下包装，正面、左边、右边、上面、下面、背面。那么包装介绍呢，先到这里，我们就来打开看本体表现如何吧。那么打开之后，里面内容物一共就是这么多：一个加布手机的本体，还有一个同样是用手机变身的假面骑士Fights 的传说骑士宝藏。想要看说明书的话，就扫包装上面的二维码，里面有份详细的网络说明。整体只有银色的部分是有涂装的，而且这个涂装呢是只涂了一半哈，背后并没有任何的涂装。然后是按钮部分的粉色，这个部分看起来呢也是一个涂装。手机操作界面的图案全部是用贴纸来进行还原，上面呢也没有任何可以操作的按键就是一块平面。顶部跟腰带一样有一个识别位点，可以把宝藏放进去，但是这个部分呢并没有任何的插口这个宝藏放进去是卡不稳的背面电池舱盖里面有3节 LR44纽扣电池，然后是宝藏本体，整体结构呢跟棉花糖一样是一个正面开的结构。按下底部侧面按钮，宝藏打开，大概是这么样一个感觉。而且因为 Fights 的设计理念是鲨鱼所以宝藏这边也是给它画了这么样一个尖牙齿卷条拔掉，来看一下手机的单体玩法。开机之后摁动下面的按钮，会有这么样一个来电音效，再接着摁的话，就会有修马的台词。这个主角修马台词一共是有10句，10句之后接着按的话，又会响起来电音效，然后就会放2期Hanto 的台词，再往后19到24句是女主萨奇卡的台词，大概放一遍音质还是不错的，但是因为是一个手机形态的玩具为了防止小朋友拿着这个东西放在耳朵边上，音量过大损伤听力所以它的音量是故意做的比较小的。这个是万代所有 DX 的手机形状玩具都会有的问题。手机单体能够触发的音效就是这么多，然后我们拿出其他的宝藏来试一下跟宝藏的联动音效。先来试一下剧中出现的这些宝藏基本上就是宝藏报名再加上主角的台词解释宝藏放上去之后，按动下面的按钮，是不会有特殊音效的直接刷宝藏就可以触发音效了。再来随便刷点什么，包括这个蛋糕王这种强化宝藏也是可以识别的。这边的话应该是腰带和武器能够识别的宝藏，这边都可以正常识别然后再来试一下这些骑士的宝藏，看一下会说什么前辈骑士宝藏这边呢，就是他们自己宣传海报上面的标语本来以为会是必杀或者是变身音效之类的，还算是比较少见好，那么以上呢这个手机的全部玩法我们就已经介绍完了。整体玩法不多但是音效收录还是非常多的那接下来视频还剩一些时间，我们先来听一下附赠的这个Fights跟腰带的联动音效。